主席、各位同仁，是不是请一下陈主委？诸位来。哎，黄委员好。诸位你好哈，我想还是要简短问一下，您刚刚说曾经说过，这个我们的 MOU 的签订，如果在一个正常的心态，正常的情形下，年底前应该可以完成签署，是不是这样子？对，我是说，在正常的心态和正常的程序之下的话，应该不会拖到明年。我方的心态应该正常吧？啊？我方的心态应该我只正能常。讲，金管会的心态很正常，好，其他部会就不敢替他们背书了。不是我，其他我不了解。不了解，对啊，所以没有办法替他们背书嘛。对，没办也法不听能人家臆测，发言，也不能去解释了。无法解释他们心态正不正常。可是我觉得这个太笼统，我觉得某一个位置啊，如果将来这个您另有高升的话，去当外交部长也不错。这个外交辞令哦，这跟感觉上跟您那个时候刚刚担任金管会主委的时候，感觉起来有点不一样。所以说，我不会勉强您，就是说一定要给一个日期或者要给一个时间，只是觉得您这个先决的条件哦，我们解读起来有点困难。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想请问另外一个问题，是，请指正。我们现在双卡的利率啊，从今年初，甚至从去年开始一直讲到现在，那么当然是在立法院的这个现在还没有办法完成三读，但是行政部门的这个立场，以您来讲跟院方来讲，这个立场一不一致，对于双卡利率的上限的一个规范。是。我跟黄委员报告，因为新的院长、副院长来以后，我们还没有机会谈跟他报告这个问题，所以我不敢讲说院里面的态度目前是什么心样。态怎么样？正不正常？对，不是这样，就是心说态正常。他们想法怎么样？我现在不知道。但是我们以金管会立场来讲，我们从今年年初开始，我们就持续的在做一些努力，让整个业界的这个利率哈，适用这个高利率部分能够做一些改善。但是金管会现在的立场呢？金管会现在的立场是针对205条，还是针对双卡利率？205条，我先问双卡利率，因为205条是普遍的规范呢。我们先针对双卡就好了。对，双卡利率的部分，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我们其实已经做了努力哦，已经有成效。拉近这个目前三大银行哦，适用最高层级利率的人哈、原来有220万人了、现在就有90万，就少了130万人，是，就有130万人已经不是适用最高层级的利率了。对，那我想这个是一些努力。除了利率分级管理之外，我们只是问说政府的立场对于最高利率，现在以不要讲这种金管会的立场，因为其他部会的人的心态我们不要去猜，就是我个人的看法是说，任何的用法律或任何手段哈、去妨害任何价格的话，其实都是尽量要避免的。避免。尽量避免，但是我们希望它非得要设个上限，但是我们希望它合理化。所以为什么我们主力金融机构去分析它自己的管理成本和风险成本，尤其管理成本部分有哪些是可以节省的？是，有些不必要的事情。哇，这我懂，这我懂，而且时间很宝贵。但是你告诉我，现在这个在心态正常上、正常下，政府对于这个利率有没有立场？非得要设个限制的话，如果回应社会的要求了，因为吴院长很重视民意啊。回应社会的要求，如果有硬要设一个线的话，因为现在的20%以下，大家都19.8、19.5这类的，您觉得有没有再往下推的空间？对，如果说从管理成本部分来着手的话，已经有了。所以我刚才报告说，为什么有130万人有没有一个目标的数字？那个最有没有目标的数字？我想这是因为跟市场有关，因为这是我以前也跟您报告过，这是有三个部分组成这个利率。主委，我必须要这样跟您说了，其实委会一审通过已经有一个数字了，那院方有一个数字15.5嘛，我们这边是12.5嘛，中间现在是问题在这两个数字之间打还在努力嘛。那么金管会的立场，其实上个礼拜这个李部长啊，在那边做一个宣示，说啊，我们2013年要这个加税，诸如此类的这样子。这个院长说这是财政部的立场，不代表行政院，马上就一个耳光过去。所以我希望说这个部分，希望我们金管会也要跟院方来做一个协调，行政院立场一致，再跟立法院来谈。
对对，我想这样会比较好。黄委员这个指示是非常正确的，所以我刚才看你的报告说，只是因为你们是比较专业，现在还没有时间跟他们做这个报告。作为院长的专业幕僚，那这一部分在幕僚作业上，我希望说能够提供比较健全的，但是不是就是说毫无这个空间的，说啊，我就是完全尊重市场自由化。我们觉得这不完全是一个民众期待的立场。我们也了解，这不完全是市场自由化的问题，对对，这了解。另外一个问题，在几个月前是我们接管了银之前有接管银行嘛，哈，这个也接管了这个保险公司，现在的情形如何？可以告诉我们现况现状？就是保险公司部分。对，我想保险公司部分呢，我们从今年一月开始呢，我们有清理了华山产险，那是清理，就不是接管，因为我们有几个层次，清理有监管，有接管，有清理解散。那情况很严重的，没办法再处理的，那可能就要清理。像华山完全是没有流动性了，所以我们就是把它做了一个清理的动作。对，那个目前来讲，其实都在顺利进行当中。哦，因为而且产险它都是一些短期的。可是庆丰银行、台银跟庆丰银行的合并就不顺利啦。哦、那是去年九月的事情。对啊。不是今年，去年九月那个时候是接管庆丰。那么现在这个后续会怎么样？那个我也了解说，财委会我还没来以前，财委会曾经有决议哈，是希望说台湾银行来接这个案子。嗯。但台湾银行在市场这个机制之下，它出的价钱哈，那个不符合我这个对这个金融基金的这个。接下来现在还在继续磋商中。对，所以我们现在将又看是 MOU 先签出来，还是这个东西案子先弄出来。这个我不敢讲，不过我目前来讲，就是财顾给我们一个建议啊，用另外一种方法再来试试看。那我们也鼓励台湾银行以及其他的银行一起来参加这个下一步的投标。另外一个问题哈，银联卡，许多中国大陆的官员会来台湾，他消费银联卡，真的有带动这个银联卡的消费数字？以你们的掌握的数字来讲，真有带动这个整体的这个消费数字的往上提升吗？有如预期吗？我想银联卡只是一个配套。一个工具之一啦。第一个月来讲的话，银联卡的那个刷卡金额大概只有3亿台币，只有三亿，对，并不高，那是九牛一毛啊。但我们要看后续的情况啊，因为他有的人还是习惯要带现金出来，对，因为银联卡目前来讲，它不是一个信用卡的状况，是，大陆来讲它是 credit card 和 debit card，debit card 占85%的功能，对，尤其出来的人他都是用 debit card，debit card 只是扣他的钱呢、啊，那。那钱他对银行的保障，他也许对商家的保障，银行的保障比较高了。对，尤其有一些人，他不愿意他钱摆在银行，他就用不到那个 debit card。对，他摆在身上当现金用。对，所以他来这边用现金，所以我们银联卡，我刚才讲，它只是一个辅助性的工具，而它的效果要再看后面几个月才看得出来。你们有没有一个预估啊？这我不敢预估。不敢预估。对，跟工会那边没有沟通吗？啊？这个不是金管会要首先关心的事情，对，你们只要关心，你们只要管理这个秩序的，你要只要管理这个交易秩序了。对对。但是某种程度来讲，如果你们所接受到的资讯也可以做一个指标，说将来的这个交易市场的活络与否，或是它交易量够不够。所以我们持续在注意它的刷卡的金额。第一个月只有3亿。3亿。那现在第几个月了？才满一个月、啊，才满一个月了哈。对 ，OK。最后一个问题啊，是高铁连带哈，其实以这个连带案来讲，您觉得将来如果台银或是银在筹组这个新的银行团，在做一个高铁连带的一个新的连带案的部分，您觉得会背离，或是怎么样做会才会符合现在的一个规范，就是现有的这个一个银行连带的这个整个规范，不要背离太多。譬如说，为了高铁量身定做，为了高铁量身定做整个连带的条件，怎么样做比较好？其实有没有几个原则，你们会给这个在政策指导上会给这个连带银行的主办银行来做一个遵循的规范的？其实目前来讲，哈，这个银行上已经有一个连带是旧连带，有两批了，有两批的连带。那这个总额度到了3888亿，但是用没有用那么多哈。那这个状况它如果新连带的话，其实金额也不可能超过这个数字。但是很重要一点，我相信它是要增加高铁的 cash flow。是。那这如果说它这个整个贷款的设计是为了高铁的 cash flow 的话，你们要希望说连带银行来遵循的准则有哪些？
你们觉得会政策上会指导他的？我们没有，为了确保银行确保我们不会有新的什么准则，我们就一般的贷款准则，就是你要考虑平常心客户的偿债能力，哦，那担保品的估算，这都在银行法一般的通则。也是希望银行团用正常的心态去。对，我们不没有新的通则给他。不要用这个不正常的心态去做这个连贷，不要为了连贷，为了贷款出去而贷款，对不对？他现在其实已经有连贷了，只是可能要重新投资。我说新的连贷，不要要用正常。他中间有很多其他的规划了。因为很多现在质疑过去的连贷的条件是过度偏袒一方嘛，啊，所以说这个心态是不正常的，所以现在用正常的心态，回归正常心、平常心呢、啊？其实以前的连贷哦，并没有过度偏袒哪一方，哦，嗯，但是过去大家所讲的说偏袒呢、啊，是讲这也是一个立场啊，讲高铁营运合约。嗯，内部我知道，这个我知道。但银行的连带条件也有说多所争议的，也有一些人质疑的。不过没关系，您还是觉得说，事实上您没有任何立场的指导，对不对？没有没有。好，谢谢诸位。好，谢谢。